优美歌声唱出电影主题曲的日文歌词，歌手维里安搭档日本新生代歌手伊玛塞，在高雄巨蛋举办的第18届 KKBOX 风云榜，两人以中日文双声道演唱《如果可以》，还合唱日文破译神曲《Night Dancer》。这场乐坛年度盛事有不少歌手翻唱经典歌曲，像是流星雨、流沙、给我你的爱等等致敬金曲，也让歌迷再次回味这些好歌。最近遭恩师兼前队友陈建宁提告的非詹雯婷不甩官司风波，继续演唱 FIR 时期的《我们的爱》、《莉莉亚》两首歌，展现原唱无可取代的魅力。另外担任开场表演的拉拉徐佳莹带来动力火车的《我很好骗》，深情演绎让台下的歌迷听得如痴如醉，还惊喜带来横扫韩国音乐榜单的 Ditto， 空灵美声唱出不一样的味道。穿上黑色紧身服装的 Kimberly 陈芳宇大胆秀出好身材，还跟泰国混血名模歌手 Matcha 联手组成最美舞姬女子双人团，带来动感舞蹈嗨翻全场。还有理想混蛋、宇宙人 Trash 等等演唱一首又一首的歌曲，歌手轮番上阵带来精彩表演，给歌迷留下最深刻的回忆。记者综合报道。我是王一仲，新闻的产业带给我满满的使命感，不论是贴近民生的议题或是国际的话题，我都能够精确真实传达最完整的资讯给各位观众。当然更多的新闻请锁定中视 YouTube 频道，记得按赞订阅分享并开启小铃铛哦。